比特币要来测试前低49000了吗 ？Max 交易所为什么要延后出金？要跑路了吗？如果你对这些问题感兴趣，请随我看下去。我们来看到比特币目前周线的图表，你可以发现呢，虽然说我们确实是在一段震荡行情当中，不过我们可以透过一些很明确的标准呢，来判断空头它有没有更下一层。像我们在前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啊，在行情运行的过程呢，我们不断的创造出新的低点啊，而且我们的高点呢都没有在破新高，那就可以表示我们现在的行情呢，其实是在一波震荡偏空的走势当中。而且呢，我们当前的空头呢是有取得一定的进展的。你可以发现啊，我们自从昨天的下跌过后呢，我们这一周当然很快就要收盘了。收盘的位置，如果就现在左右，大概在54000左右的位置，其实我们收盘在这个位置，其实也就创出了周线从3月以来啊收盘的新低哦，就表示空头其实是真正的有进展的。那我们来看一下日线哦，其实我们在下跌的过程呢，我们是并没有放出这种很巨大的量能的，确实。那其实，在下跌的过程呢，它其实不一定需要有很巨大的量能哦。当然，在重要的点位被跌破的时候，有量能会比较好哦。不过下跌的过程呢，没有量能持续增加，其实不能代表这个下跌不健康哦。但反之，如果说在上涨的过程啊，我们一定要看到量能是不断的增加的，这才可以表示这是一波健康的上涨。好，我们可以看到呢，你看我们在日线上其实也是我们的行情呢，它的高低点呢，它都在不断的降低，而且我们就在昨天啊的这根收盘，它创出了我们今年3月以来回调震荡的新低啊，收盘的新低啊，我们收盘是收在了53900啊。那我们上一次插针的位置啊，收盘也有在54000啊，虽然说只有一点点哦，但是空头是绝对有进展的。而且我们从日线上来看呢，你也可以看到啊，我们在前期啊支撑过很多次，大概在57000、58000左右的支撑呢，也是很顺利的被跌破了，很明确。那我认为呢，我们在下方缺乏有效的支撑、有效的筹码堆积的情况下呢，我相信我们很快就可以来测试到我们前低针尖的位置。就如同我们之前在8月5号过后，有不断的跟大家提醒到啊，通常我们在震荡的过程呢，我们插出了一根针，这个针呢，很多时候它都是可以再次达到的，甚至可以有一个新低哦。当然啦，如果说你是考虑要左侧的方式去抄底现货的朋友呢，其实到达5万左右的价位已经算是很不错了，那真的已经算很不错了。除非有很严重的黑天鹅啊危机发生，不然我们是要到3万的尾巴，4万出头啊，要到这种位置，其实是绝对会有相当难度的。好，那我们再把级别呢，我们再切小一点点，我们切到4小时吧。到4小时的话呢，你可以发现我们在这个位置啊，它其实当时就有走出了一个楔形。那这个楔形的底部呢，会是我们跌破楔形过后的目标价位。你可以看到，现在正在慢慢的来到也就是我们针尖的位置。然后我们前期呢，在这个位置，我们有画出一个通道那当然，这个是震荡过程它所产生的通道。那现在当然很明确是跌破了嘛。跌破之后，我们可以来稍微测量一下目标价位。当然了，这个不是很精确不过我们依然可以来参考一下然后我们直接把这个复制过来，你可以看到，它大概也就在我们前低大概5万出头左右这个位置。然后你可以看我们前面其实可能产生支撑的地方呢，它都没有效的支撑住像比如说前面57000、58000左右没了，然后还有我们前面呢，可以看到大概在54000、55000左右，它也是被直接的跌破，所以我认为我们来到前低呢，它真的只是时间问题我认为我们在9月底这个月底之前呢，是一定可以来碰到前低的，而且它不会像前面以这种插针的形式我相信你要做任何的动作，不管是要怎么样，它都会在这个位置呢有来回足够的测试，所以不管你要做任何的操作呢，都不需要太急因为它会给你足够的时间的。当然，这个时间也不会到太多，所以这点是大家可以注意一下。那当然，我现在比较重视的就是我们这个震荡的结构，它有没有被跌破它有没有被打破也就是我们前面的这个通道它有没有被打破你可以看到，现在其实已经很接近这个位置昨天的针尖呢，它已经打在了这个通道的下缘所以我认为还是非常非常值得我们注意的。如果说这个通道直接被下破，甚至我们前低点被下破的话，那我相信就会变得非常非常危险我自己目前是没有
做空头的操作，因为我认为我们还是要顺着趋势赚趋势的钱，而且其实我们在这一波行情呢做空头啊，其实也不好做其实也不好做。如果你对这些交易机会有兴趣的话，非常欢迎你可以点击影片下方的 RuMax 链接，现在有举办了活动，有举办比赛。现在早鸟报名比赛的话，你就可以拿到$30的体验金，只有这几天到了明天我记得就没有了。然后你可以参加我的战队，你可以点击这个链接呢。然后我有创了一个战队是科比托的，你看我们的座右铭呢是3分天注定，7分靠 all in， 目前只有我一个人然后很欢迎大家可以来参加。好，那我们来回看一下其实我们这波下跌呢，目前还是如日中天如果说我们这条趋势线它可以被明确的突破的话，那我们就可以宣告这波下跌呢暂时是告一段落了。不过现在它肯定还是在一波4小时的空头趋势当中，这没有问题而且我们前面可以看到的一个回调过程的通道呢，它也是被顺利的下破了，所以我们要注意一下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以太坊吧。其实以太坊更惨以太坊的话呢，2000我们都知道是很重要的支撑。其实到这里呢，如果说未来没有很夸张的黑天鹅的话，其实我认为在2000附近呢，就是一个很不错左侧可以再慢慢再入场现货的位置，慢慢再加上现货的位置。然后我们从日线来看呢，其实以太坊它又走的比比特币更弱，所以我们昨天的下跌呢，说实话啦，已经来到了针尖了，真的已经来到了针尖，而且也完成了2碳了。你可以看到我们针尖的位置是在2100嘛，那我们昨天其实也已经到2100了，所以基本上我们以太坊的2碳是已经完成了。当然比特币如果继续下跌的话，那么它接下来是有可能再打出一个新低点的。其实我们这几天的下跌呢，我相信绝对跟比特币现货 ETF 的连续流出呢，绝对脱不了关系你可以看到，我们自从8月27号以来呢，我们就在连续的流出连续没有任何一天是流入的而且你要注意我们最近这几天的流出它可都不小，积少成多嘛，对不对？虽然说我们没有像之前流入的时候那么大的量但其实我们连续的流出，而且量都不小，绝对会对盘面造成影响。你看我们8月27号的时候1亿多7000多万1亿7500，对不对？然后这里是接近3亿这是非常夸张的。然后这里3700万是比较少。那我们5号也有2亿，6号的时候呢也流出了1亿7000万所以其实这几天加起来呢，流出的量绝对不少。当然我们现在的美股呢也在走空头，毕竟我们之前测试最高点的时候我们并没有突破，所以其实我们现在的美股呢，它是不是要重新开启多头了，这个都还没办法确定因为如果说我们在一波多头当中的话，我们是一定可以很常看到它创出新高的，但是我们却没有看到，而且甚至呢，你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就进行了一波还蛮有深度的下跌其实在股票当中呢4-5%就算是一波不小的回调了。那当然了，我相信绝对跟美国接下来很快就要降息是有关系的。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最近大家都很关心的 Max 交易所的事件吧，因为 Max 他自己也知道现在外面有很多的留言我自己也有看到，我们社群有很多朋友呢都有提到，他们可能要出金的时候要把它换成台币，然后要把台币提领的时候或者等等的要提币的时候，都会发生一些问题，就比如说它可能提币的时间会延长可能7到14天等等的甚至你以前你不是第一次提币了你可能是一个老的用户，他依然会要你等待然后甚至等待之后呢，他又继续要你等待那他最近也发了一篇公文发了一篇这个文对外的公开的文，是在9月4号的时候其实最近的留言真的很多了然后有些人可能影射什么什么的他是说跟诈骗集团是有关系，为了要遏制诈骗集团的活动等等的。那目前是有很多的谣言当然他说是不实的，就比如说这个平台是诈骗平台啦，或者说当然其实 Max 交易所呢我已经用很久了，这个交易所它从2013年就有它从2013年就有，我自己也主要是用这个，就在出金的时候了。但是我自己是不会把资金就无论是台币或者是加密货币呢是长时间的放在这个平台会经手过这个平台，就只是单纯的要把 U 换成台币或台币换成 U， 就这样子而已那他有提到了很多留言就比如说要准备跑路啦，跟借贷公司合作啦，挪用客户的资金啦，或者说这个是诈骗平台他说这些都是毫无根据的虚假消息。那现在有一些诈骗的手法呢，他也会透过这些合规的交易所进行诈骗，比如说做
做交易啦，或者是说行销专员啊，征求资产转移，这都是诈骗啊，所以大家还是要小心一点。然后最近在 PTT 上面呢，也是有很多文啊，对不对？像你可以看到，他说他是做了一个特别的梦啊，不过他其实里面的内容呢，就是在影射台湾的交易所之类的，所以大家还是要小心一点。我自己认为是这样的，就是如果你觉得任何一间交易所，任何一间哪怕是币安、Bybit、OK 这种大的交易所呢，你只要有任何一点疑虑呢，最好的方式就是直接提币走就不会有任何的风险了。趁可以提币的时候赶快提币就这样子。那我自己的话是比较不担心的，因为我的钱本来就不会留在这些台湾的交易所里面。那我们在直播的时候，我们有提到，我去测试了这个 Traveler 他写的一个量化的程式，它是用数据去作为出入场的标准的。那你可以看到最近的走势呢，这个资金曲线走势其实都还是很棒的。那我会持续的来测试，然后每天都来看一下状况。我自己是投了3万美金你可以看到我的投资3万美金嘛，那现在累计是已经赚了400美金就是一天了。那我们来看一下，比如说1个月、2个月、3个月、半年、1年之后我们就来追踪一下这个账户它的资金水位呢会怎么做变化大概是这样。好，非常感谢各位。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非常欢迎你可以帮我的影片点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各位，拜拜。